春节临近，走亲访友增多，有孩子的家庭可得看管好孩子了，避免发生走失等意外。1月23号，温州乐清有一个11岁的男孩跟着家长回老家探亲，结果因为贪玩迷失在了深山当中，家长见他迟迟不归，赶紧报警。报警人说，男孩是当天下午4点左右偷偷外出玩耍的，直到傍晚5点左右还不见孩子回来，于是连忙报警。民警通过查看附近公共视频，终于发现男孩踪迹，但当民警赶到相应地点搜寻时，男孩早就不见了踪影。随着时间越来越久，天气越来越冷，雨也越下越大，我们越来越担心孩子的安危。为了尽快找到男孩的下落，更大范围的搜寻随即展开。向阳派出所整合了3组警力分批行动，民间救援队也闻讯加入了搜寻。通过地毯式的搜索，在河边以及山边和我们的山上，不放过任何一个山洞，不放过任何一个草丛来进行搜索。历经4个小时的紧张搜寻，当晚的9点左右，民警和当地志愿者终于在乐清汤奥鱼山脚的一个水塔下找到了走失男孩。男孩光脚站在一个斜坡上，手抱着水管，防止自己摔下悬崖。这路他怎么上去的？哪有肉线的？我鞋快，慢快，把叔叔把鞋给你，那叔叔把鞋给你。我们以及村民同志也立即上前为他披上衣服，打上雨伞，同时联系他的家属来领走自己的孩子。谢谢叔叔，谢谢大家。原来当天下午，男孩趁家人不注意溜出家玩耍，没想到走着走着就迷路了。被找到时，男孩已经迷失深山有5个多小时，所幸除了惊吓之外并没有受伤。提醒各位家长，寒假期间请看护好自己的孩子。记者盛卫东编辑报道。